欢迎大家来到环华10年。过去的几天，我们在这个野山沟里面避暑露营，把周围的风光探索完以后呢，我也在计划咱们下一步的行动路线。同时也收到了很多朋友的私信问我这个露营的地方在哪儿。这里是属于川西高原的阿坝藏族羌族自治州小金县的两河口镇。80多年前，从江西瑞金出发，转战多省，刚刚翻越数座雪山而来的中央红军和红四方面军在这个县会师，这就是长征路上著名的茂功会师。随后，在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镇的关帝庙里开了一场关于路线方针的会议，史称两河口会议，最终促使红军决定北上建立川陕甘革命根据地。而要北上，又要绕过国民党军队的围追堵截，出现在红军面前的是一片平均海拔3000多米、面积约1.5万平方公里的松憨草地。那是一片由大片沼泽形成的草原湿地，也就是我们今天所说的若尔盖大草原。我们这一代人或多或少的都听过红军翻雪山过草地的故事，那是中国工农红军近代书写的最振奋人心的英雄史诗中浓墨重彩的一笔。后来有西方学者写道相比起红军完成的这项壮举，汉尼拔翻越阿尔卑斯山更像是一场假日远足。据史料统计，红军3大主力在通过松潘草地时，因高原气候恶劣、部队缺衣少食的情况下，在人迹罕至的沼泽地带行军，共造成了1万多人的非战斗减员。后来的历史发展证明，这支年轻的工农红军没有辜负那些倒在雪域高原的革命战友。每一个活着走出松潘草地的人，经过这一路的历练，都最终成长为肩负起国家民族兴亡的中坚力量。说来也是非常的巧我们刚好到了红军当年走过的地方。那么80多年过去，当年那片吞没无数革命先烈的草地，如今怎么样了？我们是否可以追随红军的脚步，来一次我们自己的长征呢？于是这几天我都在收集关于红军过草地的相关资料，因为年代久远加上地理变迁，很多史料都只记录了一个大致的行军方向，我们也没办法确定红军的具体行军路线。我们现在只能确定他们是1935年的8月21号从毛尔盖地区进入的草地，走了1个星期，经班右地区出了草原。而后，中央红军与红四方面军发生路线分歧，红四方面军原路返回南下，第2次穿越草地。1年后，南下失败，与红2方面军会师后，又第3次穿越草地。这就是红军过草地的大致经过。那么，我们该如何设计一条我们自己的长征路线呢？一直关注我们10年旅途的朋友应该知道我个人是一个户外徒步爱好者。之所以走上这10年的旅程，也是因为自己的这个爱好。去年我们完成了为期10天的朗塔徒步穿越之旅。前2年我到我们国家最大的草原内蒙古的呼伦贝尔大草原的时候，也曾构想过横穿草原之旅。只可惜当时已经进入秋季，草原的气候呢已经转凉，不具备徒步穿越的条件了。而此刻时值盛夏，我们又刚好到了面积约5.3万平方公里的我国第2大草原。我们能否在重走红军过草地的路线上，再叠加横穿若尔盖大草原的路线？先沿着红军进草地的路线，从毛尔盖地区向北穿越到班右地区，再向西横穿整个若尔盖大草原，沿着黄河西进，抵达青海省的新秀海，探访孕育5000年中华文明的母亲河黄河的源头。这样一条新时代的长征路线，直线距离约770公里，按照每天步行20公里的距离，需要约40天才能完成。算上翻山过河、绕路、中途休息、耽搁等等预留时间，保守估计需要50到60天的时间才能走完这条路线。这2天我在策划这条路线的时候已经非常兴奋了这样一条新时代的长征路线，如果只是我一个人去完成的话，不能和大家一起分享，难免有些可惜了。我希望有更多志同道合的小伙伴能够加入，咱们一起去完成这项壮举。那么这次活动，我们不再像往常一样自己一个人独自去穿越，而是希望大家能够踊跃报名，我们一起组成6到8人的探险团队，携带马匹和食物，还有各项露营保障装备，一起走完这趟长征之旅。既然是要组队同行，肯定是需要不少经费的就拿马匹举例，这么长时间、长距离的穿越，我们不太可能去租马，只能花钱在出发点附近去买马，然后到终点附近再把马匹处理掉。另外还有就是各项露营保障装备以及大家一路上的吃喝开销，我们希望能有一个慧眼识珠的品牌方全程赞助支持我们这项活动。到时候我们会请几个专职的摄影师全程记录这项活动的过程，拍摄成纪录片在各视频平台发布。怎么样，各位小伙伴，各位金主大大，有没有兴趣参与到这项21世纪的长征中来？
或许有的小伙伴会担心这条路线之长、耗时之久、条件过于艰苦，自己能否坚持下来？长征不只是一段历史，更是一段宝贵的精神财富，激励着一代又一代人。当你觉得苦，快要坚持不下去的时候，想想80多年前那群衣衫褴褛的红军战士，此刻你正踏着他们走过的足迹，追随他们的脚步。所谓苦不苦，想想红军2万路，这点困难又算得了什么呢？我相信这样一段旅程一定会成为你人生当中最难忘的一段记忆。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把自己的资料编辑一下，简单介绍一下自己，或者录一段视频说明一下自己有什么特长，有没有相关的户外运动经验什么的，发到这个邮箱。咱们这次活动的招募对象男女性别不限，也不需要你一定有相关的户外经验，更不收取你1分钱，只需要你年满18岁，性格开朗，身体健康，能吃苦耐劳，别轻言放弃就行。还有一个要求就是得配合出镜拍摄纪录片。另外，各位金主大大也可以联系这个邮箱花一笔赞助费就可以获得几个月的持续宣传效果，而且还是重走红军长征路，弘扬坚韧不拔的革命精神，探访中华民族母亲河源头这么有意义的活动。接下来我会先开车去实地探访一下这条路线的可行性和具体的筹备事宜，以期尽快敲定活动的出发日期。我是希望能尽快出发，最迟不过8月初。否则天气渐凉，走不到黄河尽头，天气就冷了。如果各位小伙伴有什么好的建议，也可以留言讨论。我在这里期待各位小伙伴以及金主大大们的来信。